石马是座离厦门不远的小城，这里远离游客，充满市井生活的烟火气，很值得花上一天时间来逛吃。第一家大鼎沙茶面，他们的汤头是有点沙爹的口感，非常香浓，而且好大一碗啊，有一点微辣，太好吃了。第二家是新行头五香，开在菜市场里面，薄薄的豆皮里面包裹的全是肉肉，刚出锅炸的热乎乎的，特别香，太过瘾了。第四家是五香隔壁的孙氏麻糍，他们家简直是糯叽叽天堂，麻糍1块5一个，外糯内脆，裹着花生酥，用料太实在了，非常香。第四家路边凉茶地骨露，喝了清凉去火气。第五家立冰米烧果，是用米浆做的皮，里面包着各种菜。第六家刘坑米山木，是一种 QQ 的米粉汤，各种卤的小肠，猪肝盐加入，很鲜很入味，糯糯 QQ 的口感带着米香，汤都喝光了。